你是我不及的梦。第二集，走不完的心路，蔡志忠加油。前几年的一个盛夏，我恰好回台。就在同时，新加坡的好朋友，当时南洋商报的董事总经理黄锦熙、莫雪黛伉俪也来了台湾。锦熙和雪黛是多年好友了。知道他们抵台，我迫不及待地跑去旅社探望他们。因为当天下午锦熙约见了许多公务上的朋友，所以外间的客厅让给了他。雪黛和我躲在旅社内室中，讲也讲不完的话，东南西北地扯。雪黛靠在床边给我弄水果吃，我抱了一个大枕头，盘脚坐在地毯上，就坐在电话旁边，因此顺手替他们接电话。电话好多，典型的中国式热情欢迎远方来的朋友。就在接了好多次电话之后，又来了一个。对方客气地在电话中自我介绍，说是蔡志忠。我将话筒捂住，轻问雪黛接是不接。雪黛听到这个人的名字，跳起来抢过电话，说锦熙在忙，什么时候一同吃饭要等慧儿才知道，请蔡先生过几分钟再打来。挂了电话，雪黛看我表情漠然，才好吃惊地问我，刚才是蔡志忠来的，你不认得他？我茫茫然。他说，亏你还是漫画迷来的，大醉侠难道不晓得？这才轮到我尖叫起来，把枕头用力一打，怪他怎么不在电话里给人介绍，反应慢来的，现在才明白了。雪黛笑着敲了一下我的头，新加坡的人用华语和我们有些不一样，他们的口头语来的来的来的，什么句子上都用，听了十分有趣。后来电话又响，我就在电话里向蔡志忠叫喊，我是三毛来的，久仰大名了，你们要什么时候聚餐，我也要去，你请不请呢？想去认识一位心中仰慕已久的画家，却因为自己俗物缠身，结果没能参加一场渴望的晚餐，许多年就这样流去了。今年中秋节回到台湾，下决心不再远居，其中最大的原因还是为了年迈的父母。就在去年夏天，事实上我已购下一幢楼中之楼，外加屋顶小花园的陈旧公寓，将这个家布置得极为乡土又舒适，就坐落在父母家几条巷子相隔的地方。当时我与父母天天见面，可是总在深夜回到自己的小楼来生活。这一回，父亲主张将那幢属于我的小楼卖了，搬回家去与父母同住，省得两边跑路又得费心打扫花园。一时里，我答应了父亲。于是，小楼要卖的消息就传了出去。有一天，我回家去，母亲说有一位蔡志忠先生打电话来，说如果三毛卖房子，请先通知。我看见母亲留下的字条写着志忠，一时反应不过来，立即回了电话。那边说起黄锦熙先生，我这才又尖叫起来，蔡志忠，蔡志忠，连名带姓的喊他，好似一个老朋友一样。原来又是大醉侠，如果房子能够卖给他，
我的心里不知会有多么高兴，可是一时里又舍不得卖，因为明年的樱花还没能在屋顶花园上见面，而我正在热切地盼望着。蔡志忠说没有关系，他也并不急着找什么房子。后来在电话中，我们谈起别的事情来，才发觉他的漫画已经走上了另一个方向，将中国的经典名著搬上了漫画的舞台。没过几天，我收到了一本美丽的书，书名叫做《自然的消声》。庄子说，在那个深夜里，我捧着一本漫画书，看见我心深爱的哲人庄子的思想，经过漫画，成为了一本人人可读、可懂、可赏、可观的图画故事，内心的快乐和激荡是无可言喻的。我也同时在想，为什么前人从来没有想到，中国看似艰深的哲学思想，可以透过漫画的管道，走向一条更通俗、更被人接受的路上去。就是蔡志忠的智慧，使一些视古文如畏途的这一代中国人，找到了他们精神的享受和心灵的净化。没过几天，我去了忠孝东路的一家书店，发现这本漫画书高居畅销书榜首，我的心再一次默默地在欢喜。毕竟，中国人还是爱中国的。这本好书的诞生和畅销，就是一个最好的证明。于是，我悄悄地去探讨蔡志忠这个人的一生，发觉他的必然成功，其中没有偶然。蔡志忠在念完了初中以后，就放弃了学校模式的教育，他不再上学，将自己的心怀意念完全投注到一个在少年时就已肯定了的兴趣上去。他的自我教育和手中的那支笔，在成长的路上，可以说借着不断的尝试和摸索，一步一步，日日夜夜，就为着一个理想没有怀疑过的理想，带着他走向未知。16岁的少年，在当时已经画了200多本武侠漫画。不但如此，17岁的年龄已经出版了这么多书。就算是我们口中由一数到200就得花上好几分钟的时间，更何况那不是数目，是200本实实足足的漫画。光凭想象，就可以晓得作者近乎痴迷入狂的那份努力。我觉得，一个人无论做什么事情，如果少了那份痴心和热爱，终是难以成就的。而这份痴迷，如果不在一开始就坚持下去，时间过了，也会冲淡。只有在不断的追求里，一步也不离弃的追求中，人才能在付出了若干年的血汗后，看见那个可能进入的殿堂。本以为蔡志忠画了那200多本漫画之后，接着而来的3年兵役可能使他就此放下画笔，可是他的心还是在漫画上。半大不小的青少年，服完了兵役，还是两袖清风。也在那个时候，天主教光启社招考美术设计的人才。这个广告上明明写着必须具备大专程度的学历，可是蔡志忠这个初中毕业生偏偏跑去报名，因为他的学历不合要求。于是志忠跑去向光启社的鲍神父恳求，请神父无论如何给他一个参加考试的机会。那一次，
蔡志忠考赢了好多好多大专生，进入了光启社去工作。我认为志忠的获准考试，除了他本人的努力之外，鲍神父的爱心也是令人感动的。蔡志忠虽然画了许多年的漫画，可是对于卡通片的绘作技术还是陌生的。当他进入光启社，接触到许多卡通片的资料和片子之后，以志忠这么好学又好画的个性来说，等于进入了一座宝山。虽然完全没有人教导他如何制作卡通，可是他自有方法和苦心，一张画面又一张画面锲而不舍地去追求，去研究，去尝试，去失败，再去分析，探讨，改进。这一段又一段心路历程想来是艰苦而磨人的，可是我相信志忠并不以为苦。在他的学习过程中，种种经历过的琐事，在他那份忘我舍命的追寻里，必然给了他相同代价的回报。这份长长的路途，终于在1976年远东卡通公司和龙卡通公司的诞生下，给了蔡志忠另一个新天新地。蔡志忠去画卡通片了。1981年，一个初中毕业的青年，抱回了一座最佳卡通影片金马奖。如果当年我在台湾，如果我在电视里看见蔡志忠去领奖，我一定会快乐的又要擦泪又要替他鼓掌。这条路是他一个痴心人所走出来的。由台下到台上的那条路很长。以后的蔡志忠漫画，不止在台湾，他的作品同时出现在新加坡、马来西亚、香港、日本，跟读者见面。发表的作品：大醉侠、肥龙过江、光头神探、西游记38遍、道帅独眼龙，使我这个爱看漫画的人一回国就想找书来看。1985年，我大半不在台湾。当时我知悉蔡志忠当选十大杰出青年的消息时，内心深深地为他感到光荣与骄傲。虽然那时候我们并不相识，可是我一直注意着他，内心也曾想过，以后的蔡志忠会再画什么、写什么呢？他能不能够再有另一个突破呢？而这种突破，作为读者的我们是绝对不可以写信去给他压力的。毕竟他才是最明白自己的人。当我的手中拿到《自然的箫声》《庄子说》这本书时，不必他对我讲什么，我自然而然地又看见了蔡志忠更上层楼的成绩和进步。在电话中，我问志忠，除了庄子，下一本你画哪个子呢？他说，老子也画了。我再追问，那下一个是什么子呢？志忠说，是列子。列子，列子。当年我的中国哲学史考到99分的，却不甚明白列子说什么。于是自己查，托人又去查，都只有时代。作者并没有关于列子这本书更进一步的说明。直到昨天晚上，当我匆匆忙忙赶回父母家去的黄昏，我看见一本安排的整整齐齐的笔记夹放在茶几上等着我。翻开来一看，竟是蔡志忠的新作《列子说》的稿件。当天晚上不必再查书了。
就将这本精致的原稿《列子说由汤问篇》开始慢慢地看起来。我看其中的思想、故事，当然也看漫画，更看那些文字和图片的布局与安排。一个念哲学的人如我，一面看一面觉得汗颜。原来还有那么多引人深思的故事，自己都不晓得。如果不是至中请人送来原稿，我的常识不会再宽广一点。这是要深深感谢他的。又在电话中，我问至中，你怎么选了比较冷门的这本书来画呢？至中回答得好，他说，心里喜欢的书就去画，没有什么特定的理由。我觉得至中是一种林怀民所说的自由魂，他的谈吐、绘画以及古书新说的方式都是出于一种自然。也曾跟至中说，这份工作很苦。他笑着说，忙、累都会有的，可是我不以为他苦。世上许多事情，只要甘心，吃了多少苦头都不会受到伤害。他们反而成就了一种可贵的印记和生命的痕迹，成长中不可少的经历与磨练。这种体认我本身也有过，以此去类推，蔡志忠这条漫长的心路就很能体会了。和先生并肩论道是蔡志忠收入《庄子说》这本书中写的一篇前言，我的看法与他不谋而合，都写在本篇第二小段里去了。我喜欢至中在文章中与先生并肩那两个字的含义，也看出他在这一阶段中所着手绘画的大计划和苦心。他的确正在并肩与古人一同工作。目前庄子说、老子说都已结集，至中的新作《列子说》也开始在这一期的《皇冠》杂志上与我们见面。我禁不住要为这一位勤力、勤思、勤学、勤画的杰出青年在这儿喝彩、鼓掌加感谢。但愿经过这一本又一本漫画，使我们在观看漫画赏心乐事的时光里，自然而然悟出先贤的思想和人生的哲理。蔡志忠，好朋友，请问你听见了我们为你起立鼓掌和那一声声加油、加油的响声吗？注：列子是一本书名，共有八卷。过去的人认为是战国时周国一位叫做列玉寇的人所撰。到了晋朝，张湛又为这本书做过注。又有清人姚继恒说，《列子》一书中的故事并不完全是列玉寇所原著，而是后世的人加进去的。总而言之，如果这本书中所写的一些道理能够激励蔡志忠用心去画，那么我们就去读一读吧。到底是谁写的，又有什么重要呢？星号载于1987年1月皇冠395期。